穿红肚兜的小孩。那是个什么？转角遇到爱，吓我一跳。此处位于阴阳两界之间，这里是青城后山神仙洞。上世纪80年代曾出现众多无法解释的事件，此洞也由于种种原因荒废至今。洞内各种山精妖怪雕塑，仿佛在镇压着山中的某种神秘力量。此次我将前往此地的一条山涧溪流进行探调，顺便看看此洞究竟有何神秘之处。现在我准备从这个地方进去，寻找传说中的神仙洞。据说里边有好几位老神仙在那儿成仙了的，咱们去看看，走吧。这个好滑呀，刚才差点摔了，全是青苔。你们看下面这条河流，适不适合玩溪流钓？咱们先去看洞啊，探了洞，然后回来在这条河探钓。我现在要沿着这个山路，大概走1.5公里，然后才能到今天的目的地。哇，这儿前面路断了，这儿已经没有路了。你们看，沿途这个溪流里边，这个水里长满了这个石菖蒲。这儿还有2户人家，你看小狗，嘿，真的像仙山一样，兄弟们，看这个云雾缭绕的样子，真美啊！哇塞，这个地方。看到有板栗，这个石头感觉没对劲啊！你们看像什么？在这个深山里边，还有一个盒子啊，人民的盒子，还用这个蓝色的布罩起来的。为啥放在这儿啊？走2步累的我，气喘吁吁的。在这个灵气枯竭的时代，爬个山都这么费劲。这个石壁上有字：高仙庄在此神仙洞。又发现了这个西木贼，这个地方有点说法，兄弟们。这个是什么动物的爪痕？哇，这么长！这深山里边还有人住，应该是养蜂的。那还有一家。是这种木头房子的，你看这个东西长得跟蓝莓似的，好不好吃啊？试一下。这个是马蜂窝，看到没有？多大一个！哇呀，这个地方终于感觉到灵气充足了。你们看这个路，像不像在走一条升仙之路？哇塞！你们看这个路有多险，它是一个铁架子，直接从这个悬崖绝壁上打的岩钉，然后上去的，从这儿上去，走，好恐怖啊！感觉这个才是真正的升仙之路。哇，这儿有个洞。这里面很矮，这个洞啊！哇塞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洞口出来就是一片雾气茫茫的，像仙境一样的美景。哇，你们看，你们说这儿有神仙，我真的相信。哇塞，这个地方太美了！现在要从这个梯子下去，这个地方容易一失足成千古恨啊，兄弟们！下面就是悬崖，看到没有？下边就是悬崖，要从这儿上去。哇，那是个什么？那是个什么？这是一个古代的弓箭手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这2个应该都是。然后现在到目的地了，你们看，哇，这个门已经腐朽了。你们看这儿，这个悬崖多陡啊！然后这个神仙洞，它就在这个悬崖的上面，看到吧？从那儿进去就神仙洞了。吃个饭再进去。筷子搞定了啊！神仙洞口吃泡面。
如此美景，配上泡面，我叫它神仙泡面。啊，真香！吃完了啊！走，兄弟们，玩的就是真实，直接进去，出发！李仙子，这个洞建于1992年。这里面进来就看到好多雕塑，这是一个铁的栈道，里面不知道多远。哇，这儿洞口好几个雕塑，挺诡异的。你看这个下面，这个已经全部腐朽了，这个栈道。这里面不知道有多深，先进去看看吧。这儿还有雕塑，这是一个飞天女神像什么的，好黑啊！哎呦我去，转角遇到，哎，吓我一跳。走，继续往里面干。这个洞很矮，得趴着走。盯着我干嘛呀？这儿还有一个碗，看到没有？这儿放个碗干啥呀？哇，他拿了2个斧头，干啥呀？这个洞不知道还有多深。这里面这洞里面居然有风，而且风很大，要小心一点。这个待会儿踩塌了掉到下面去，哇，危险的很。看到没有？走中间。这个是谁呀？往里面走，这个水流越来越大了，这都不知道还有多远。这儿还有一个深潭，看到没有？很深的一个潭。我现在应该已经钻到这个山的深处了。你看这儿，塌方过，这个上面的石头掉下来。继续走吧，我先来看一下还有多远。我现在已经在这个山体内部了，你看这儿。神仙台，哇，这个穿红肚兜的小孩，那儿还有一位，不知道是谁。这个啥造型啊？我去，这个洞就到这儿了，不去了。那个后面那个地方上不去，那个水流哗啦啦的，进不去。待会儿衣服打湿了，撤退吧，下山去钓鱼，出发。你们看这儿的环境怎么样？哇呀，神仙钓点！来，开干！今天饵料咱们还是用这个钓鱼王的优漾青春这个粉饵啊，可拉可拖都可以。这个刮开可以种鱼竿啊，兄弟们！青春不打烊，娱乐再出发，开搞！哎，中了，兄弟们！哎呦，跑了！哎，中了，兄弟们！哇呀，中了！哎，什么鱼？哎呀，又是柳根。这个溪流里面柳根还漂亮哦。开张喽！没有空军，哈哈，今天没有空军。来不来死？今天没有空军啊！今天的渔获啊，兄弟们，钓鱼佬最后的尊严了，保住了啊，保住了。然后今天就到这儿啊，咱们此次探钓结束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